2018年，美国顺天美术馆甲文化部签关键意向书，由国立台湾美术馆来接收，保存药学博士柯宏元先生以在世进前收藏的台湾艺术品。最近国美馆特别经195位艺术家因的作品来办展览，要让民众来看台湾美术发展100年来的风采。今日国美馆一个展场，头一眼就看到画家李梅秋替柯宏元翁某所画的画像。七点人表示，真少袂图的李梅秋其实是受到柯宏元的真心甲坚持感动。除了这张画像，还有100套早鱼翅，嘛是真罕得看到的作品。李梅秋中间有一个画我的故乡嘛，平湖的迄个鱼市场，拍武功的时啊，船啊转来伫遐咧拍卖，鱼市场的刷鱼一尾做大尾，这拢是咱较早较咧看。另外，这把湖边画石是画家陈景荣伫1981年完成的，顶前有淡薄仔哀愁，是陈景荣的特色。画迄张是湖边月色啦，伊都穿白衫吼，我讲手摕只啊像青鸟，你白衫后壁创湖边创月亮，安尼湖边月色吼，讲起来是真特别啦吼，真宁静的感觉啦。这边的展览为画家出世的年代分做4个主题，为上年长的1871年到上少年的1989年，计共有195位艺术家，包括文献资料在内，展出232件收藏。所以咱这边才有这个年代，有的拢超过100岁，有的吼是第2代艺术家，有的是战后的，有的是战后甲第2代艺术家中间咧分做4个阶段。那么咱会当看到这4个阶段，这个人包括台湾各个阶层，各个无相像的族群，但是有迄个时代的特色。台湾西洋美术重要的开启者石川钦一郎的作品，甲伊学生陈定波、李梅秋等人的画作。台湾知名加彩画家陈永新、林志祖、蔡楚如，也有台湾近代美术家亲像四宝霞等等的画作。总数671件顺天美术馆完整的收藏品，也拢会做完整的数位展藏。文化部国美馆会将这个作品修复了，拢总做数位扫描，搁做伊的资料诠释，拢总放去咧网络顶悬，网络顶悬就等讲你若要研究的人，你就会使透过网络来了解这作品，来做研究。除了数位化，为着落实文化共享开放的目标，文化部也欢迎各界照展，让作品有机会伫北中南各地头展出，将这的珍贵收藏分享给更较侪人。记者杨淑晴、田学水综合报道。